别把青春插错了秧，爱情没有撸串香。意思就是说，朋友有啥子耍的嘛？没得事吧，朋友啥子聚会，感受这份快乐，撸串的快乐。现在没有找到爱情，在努力的找到爱情。如果我找到爱情了，我就会改了，改成撸串没有爱情香了。